海瞬间。第一轮挑战开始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七个字。你好帅呀、啊！你是我见过最帅的。我呢？情人眼里出西施。春春回答正确。啊！情人眼里出西施。哦。春春，下一次最好等腾哥把他的情话说完以后。下一题。四个字。嗯哼。啊、这是什么啊？灰姑娘不是？哦、玛丽这么多年你怎么跟她过了？这一段她自己演。脚太臭了。我给花花演吧，一个一个吹笛子，然后另外一个四脚朝天蟾蜍，俩人物啊。东邪西毒、啊、东邪西毒，小宋和花花答对了，东邪西毒。哇，我怎么就东邪西毒了？怎么来的？我把鞋放在东边了，然后他让我掩护着，我让他西毒。下一题，好，五个字。没头脑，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棉花娃娃，福娃。这什么意思？摔跤吧爸爸，小头正确、哦、摔跤吧爸爸，摔跤吧爸爸，那两个女儿。嗯。下一题，四个字。四个字啊，这什么北极熊？咱俩演过 MV。 演大哥啊，牛郎织女。所以贾玲演的是牛郎，腾哥是织女，是吧？咱演字儿吧。哟，勾，你来吧，你来吧。千，千。哦，千。千与千寻。小童正确。千与千寻。哇，都太厉害了。下一题。哎呀。五个字。拍案。中好声音。汪峰。汪峰。OK OK， 我来。来来来，补上。嗨。嗨。哎呀。哎汪峰，章子怡难道是？你上那儿蹦去，别在这儿蹦。这个好难演啊，三个字。三个字。嗯。眼力劲儿，我玩这个。对，三个字，三个字。这太难了，哥，太难了。一个字一个字演吧，哥。连。心连心触电了。连。李连长。李连长。什么是李连长？你哪怕说李连杰呢？第一个字是。连，第二个字是连连看。哎，哎呀，下一题。哦，四个字。哎呀，刘欢。刘欢老师是这样式儿唱歌的呀。华晨宇。姐。我要爸爸，我要爸爸。拼命找爸爸，坚持的不哭的拼命找爸爸。花花小童，对，花花小童。爸爸了，我要爸爸。花花，四个字 ，Action。哎呀，哎呀，四个字，这是个啥？哎呀，小宝。四个字啊，小宝赵四。没错。那你说俺俩演这戏叫啥名？乡村爱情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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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一题。六个字。六个不好猜了。哇，这都猜不出来吗？哇，还得演那么远。
这都猜不出来吗？学的太像了，闪电时一句话没说啊，喂，难道是我们两个？多好的提示啊，放了多少时了，一句话没说。我只能说我们俩精湛的演技。这轮显而易见，答对更多的是王牌家族。来，挑战开始。七个字，然后哎呀，搂着，冤家宜解不宜结，买这个，买这个，买买买，买这个，你打他，你打他，撒娇女人最好命，撒娇女人最好命，为什么要打我？我也不是不知道，就是好命的女人平时都干点什么。下一题。五个字啊，我这需要涛哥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骂我吧。啊！你一点梗都没有，怎么回事？啊！哼！狗眼看人低。道歉，你道歉，道歉，骂谁呢？第一个字啥？第一个字第一个字一，第一个第二个字跟第三个跟第四个还没数清楚吗？一跟二跟四五个字是一样的。呀呀哟。我演第二个字啊。一无所一无没一无是处。第三个字，第三个字五一无，一无禽，衣冠禽兽。那一无这样，一无睡，一帘幽梦睡。不是，不是，不是。一无想，想一无想一无，一无想一无。哎呀，太难了。新的一轮啊，来。哎，我跟你。哦。啊，神雕侠侣。哇。就是。漂亮。哎，断臂吗？神雕侠侣，对对对对对，神雕侠侣。哇，演了个断臂的过程，这个还。哦。下一题。四个字啊，你抱在这儿吧。抱着喊喊喊。喊。人猿泰山。蹲下再蹲，抱着。哎呀，天好热呀，吵死了，吵死了。请你吃吧。然后把衣服脱了来。还要脱衣服、啊、脱完他就走了。八一不是让他上那盒子里往一往一蹦就完了呗，钻盒子里往下面一蹦，生日礼物啊。知了，知了，哦，那个我知道了，就是那个知了蜕皮，那个叫啥来着？知了蜕皮，金蝉脱壳。金蝉脱壳。哎，对了，漂亮。金蝉脱壳，俗称知了蜕皮啊。这个东西那么难吗？这个东西就这样了吗？这个。来，脱壳。真蛇，蛇脱壳。下一题。拿个棍打吧。哎呀白蛇许仙，点石成金，打草惊蛇，正确。这轮答对更多的是青春偶像队，这轮厉害了啊，比划的是腾哥、玛丽、贾玲，左右为难吧？看见我们俩，一点都不。准备好了啊，来，请出题。几个字？七个。春光灿烂猪八戒。挑猪八戒背媳妇儿。不是，你俩脑回路，我应该演哪个呀？我不管了啊，我也跟在后边。上错花轿嫁对郎。什么？什么？不错啊！
两个字啊，你来吧。捅刀。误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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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宋更快一点，宝哥快一秒钟。你那个反应演得太真实，而且我都知道他会写啥。下一题。没。哎呦。电视剧啊。服不服？我要喝手磨咖啡。都挺好。春春正确。我的天哪，太棒了！滚。下一题。七个字。欢天喜地，七仙女，七仙女，不是，哗啦啦啦啦啦，你是风儿，我是沙，像我像，像雾像雨像像雾像雨又像风，对，这个，三个状态，我以为是你演的那个小品，轰擦擦擦擦，晨晨对我挺关注嘛，下一题，哇哦，五个字。五个字，好姐妹，阳光姐妹淘。刚刚说的有两个字是对的，姐妹，时代姐妹花，时代姐妹花，对对对对对。哦，下一个，五个字。哎，那个玛丽演前俩字，咱俩演后仨字。滚。这是什么呀？这什么意思呢？哇！我破！《仙剑奇侠传》。花花正确。啊！这为什么是贾玲演的是侠，你演鹏哥？奇侠吗？奇侠，然后转是吧？来吧。四个字啊。四个字。掏心窝子，我是什么？女的。对，然后前面，男女，男女，授受不亲。这个我这是什么？嘴，嘴，人中，人中，嘴上面，智，智，智什么呀？智商，智商，这是东北作家写的一个东北电影。智什么女什么？是致命女人，致命女人，这太难演了。下一个，几个字？四个字。你俩演那什么吧，我演放学回来啊。放学回家，爸爸妈妈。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。我爱我家，我爱我家。啊，父亲母亲，父母爱情。哎，好，这轮获胜的王牌家族。I'm sorry。最后一轮比划的是宝哥、小明哥、花花，准备就绪，请出题。哦，这个好简单，五个字。Cool 呀！啊，中国中国合伙人，准确。什么？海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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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海报。哇塞，他怎么做到的？士兵突击，春春回答正确，漂亮漂亮漂亮！你怎么做到的？我突击，我出去了。你演的是没有毛的那个突击。啊，这个是我就是那个，我是那个，你们俩一开我就跑来。你们能不着急演，先把字儿说出来几个字。字儿，字儿，让子弹飞。哦，正确。同时，同时都是。下一题。他那个特有名，就那个啊，对对对，这个那个三个字儿，我可以演前面那个。无间道。不对，这他俩我不会演了。我是一个人，我是一个人，他是一个啥？闷死了！我肚子疼，哎肚子疼。他是虫子，他是你虫子蛔虫。
哦，寄生虫。挖坑正确，寄生虫。哦哦，花花，你这是啥？这是什么意思？海报吗？哎呀妈呀！来吧，下一题。五。哦。几个字？四个字。四个字。观音在世，如来佛祖，再生父母。四个字。歃血为盟。三国演义。正确。漂亮，漂亮。下一题。这个是那个吧？西游记。开心鬼上身。其实可以这样，导哥，导哥啊，来来来来，哥，坐坐坐坐着坐着，回头回头回头。哦，那个印度那个电影叫什么？三傻大闹宝莱坞。春春是对的啊，三傻大闹宝莱坞。喂，小宝，你要说你今天晚上第一次用这个表情，我还能猜出来是啥。你用一晚上了呀。下面进入在线教育品牌高途课堂脑力 PK 时刻。这个我们要开始了啊，五个字。金刚。总共五个字。什么公园？动物就什么公园？那叫什么动物什么？疯狂动物城。小苏正确，疯狂动物城。哎呀，还有两题。哎呀，哦，你只能来那个谁啊？对对对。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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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哒哒哒哒哒！呀呀！我演过一次，腾哥。王婆的儿子丢了，这么大胆子，大胆一只。唐人街探啊，对啊。小宝演的是谁呀？宝强。哎呦我的妈哟，宝哥演一晚上了。对呀。五个字啊。六耳猕猴，三打白骨精，真假美猴王，小宋正确。我觉得我被宝哥的一个表演带偏来。花花从此走上了二人转的道路。最后一题啊，我演第一个，六字一共啊，篱笆女人和狗。我这个职业，厨师。厨师。哇，啊，厨子洗子皮子。打错啊，打错。他说厨子洗子皮子。漂亮。我刚才啊，对对对，虽然说最后一期了，公平一点。不是，腾哥是陕西人。那到这也得说普通话。哎，这轮青春偶像队胜。哎，总算